上学教授居然做起了烧鸡。朋友们好，大学课堂惊现奇葩创意料理。我们要做的产品是跳跳糖盐水鸭、花椒冰淇淋、酸菜鸭血粉丝汤。又错了，又错了，这是说多少遍？对对对。欢迎收看本期《超级农人秀》烧鸡教授。三黄鸡、啊、好，来一只三黄鸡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您啊，欢迎多提意见。啊，阿姨您好。您好，您好。这个烧鸡，我看排了很长的队，是很好吃吗？很好吃，很好吃。哦、因为我们家经常来人啊，或者外地来朋友啊、嗯，都会来买他家的烧鸡。这么好吃啊？嗯，因为它是南京农业大学教授研发出来的。哦。嗯，它的口感也很好，然后吃的比较健康，放心。好嘞。再问问前面这位师傅，您好，你也来排队买烧鸡啊？哎，对对对。怎么样啊？平常老吃他们家的？哎，经常吃，一般的每周要买一次吧。哦，那吃的很多呀。是，口味非常多，您比较喜欢哪一种口味？最熟的它的就是一款它那种炒鸡啊做的烧鸡。一般呢，市面上做烧鸡呢，它会用那个肉鸡做，那么炒鸡做的这一款非常正宗。感觉要吃到小时候吃的那个鸡的味道。哦，那您先排着，我进去看一看。你好。哎，你好。请问哪位是黄教授啊？我就是。黄宁，南京农业大学的教授，博士生导师，科技部创新人才，痴迷于做烧鸡20年。这只烧鸡是由黄教授带领6位博士和15位硕士共同研发，烧鸡领域的科研天花板，火遍南京的大街小巷。黄教授你好，我是张扬。哦，你好。啊，我慕名而来，想看看您怎么做烧鸡。哦，那好啊。我能进来看看吗？这里边有卫生要求，你得换一下工作服。行，太好了，那我先去换。好，我这个具备司机条件了吗？先戴上手套。戴上手套。对。这司机不就是把它掰成块儿就行了吗、哦？有讲究吗？司机还是有讲究的。哦。做的时候我们可以看，先把腿撕下来，然后这个腿这样一掰。哦。然后先把它放一边，你撕这个。好。这是需要了解鸡的这个结构，哎，对，非常漂亮，非常棒。然后撕完腿以后，再把头脖撕下来，这个翅膀会带上去，因为这个翅膀就在嘴里边闲着呢。这个造型叫九龙八卦的造型，你来撕吗？随机撕就可以。撕要炖鸡纤维，对，这种撕了，特别鸡胸肉。哎，对对，我怎么感觉我撕的都这么碎啊？好，放上去就行了，然后把个梁摆在最上面。开盖看到的是最好的肉。哎，对对对，好，来您的烧鸡递给顾客吧，很棒。教授，我听说咱们这个鸡是特别有文凭的鸡。是啊，我们这个鸡，啊、这个研究了20多年，啊，有6位博士、15位硕士参与研发的，所以他这个付出了很多心血。所以又叫一只有文凭的烧鸡，还有时间的这种累积。您是怎么想到要研究烧鸡的呢？因为我小时候在家里边在农村啊，家庭比较贫困，那时候吃都吃不饱，别说有肉吃了。所以有当时考学就考虑军医，军医就考虑到不交学费啊。哦。另外一个部队里边有吃的，但是考试成绩非常优秀，但是后来因为
我这个视力戴眼镜戴眼镜，所以就阴差阳错调到这个视频这个专业上来了。之后哎，老师带着天天去做产品，特别是肉类产品比较多，有肉吃，经常还做烧鸡，就从那个时候开始喜欢做烧鸡了，哎，一直到现在成了一个，应该说成了一个烧鸡教授，哦，所以做了几十年烧鸡，特别棒，三十多年，也把这么好吃的烧鸡带给我们，是，带给顾客，带给老百姓，好，又一盒打包好了，好。很成功，是，但是如果要是想跟您学烧鸡的话，我觉得光了解这些还不够吧。那当然，这个学烧鸡 它不是一日之功，它要反复的去实践去锻炼。嗯，正好我们今天下午有一堂课就讲烧鸡，欢迎你这个去体验，我去旁听一下。对对对，太好了。做得了烧鸡，上得了课堂，黄教授教的食品科学专业的学生们也是一心只有吃，天天研究吃。朋友们好，今天我们课堂上来了一位新同学，他想给大家见个面。大家好，我是 CCTV 十七的主持人张扬，今天呢特别高兴来做我们这个专业的旁听生，请大家多多关照。今天啊，我们再重温一下烧鸡的制作，也顺便借助超级能人秀节目秀一下我们的烧鸡。刚才看到是实验室做的这种烧鸡，我们真正的工业化生产的烧鸡，那是在工厂生产的，它的工艺流程、整个工艺参数都是标准的，并且主要通过设备来实现的。工厂化生产的烧鸡，现在我们一锅这个煮制的烧鸡的量是达到1500到2000只，油炸的话也是用的全自动连续式油炸，一个人一个小时可以炸1000多只，所以用人很少。听说咱们这个一只烧鸡研究了20多年，也有20多项专利，这些专利都包括什么呀？你看，这个就是关于烧鸡的相关研究成果，围绕这些烧鸡相关的授权专利已经26件，发表的论文有78篇。这些专利里边，我们特别要强调的是我们油水分离油炸这个设备。我们传统油炸就是一口锅，锅里边就倒上油，然后进行炸。那么这个炸的过程当中，因为油温很高，180度到200度，这个高温下容易产生这些有害物质，很多都是致癌的。那么我们采用油水分离油炸，就是上半锅是油，下半锅是水，油温在180到220，水温温度低于90度。那么这种温度下炸出来的烧鸡啊，产生有害物就被水给吸收了。同时，这个油水分离油炸呢，我们又嫁接了天然提取物，它的有害物降得更低。另外一个，这些天然提取物还能够有效地抑制微生物的生长，还能抑制氧化，所以使烧鸡的保鲜期保鲜得更长，所以不再有高温油炸的担忧了。教授您好，我看网上说食品加工的产品都没有家里做的好吃，是真的是这样吗？你提问这个问题很好，我们很多人都有这个疑惑。你比如你家里边，你的父母给你这个做产品的时候，它原料它能有保证吗？另外一个油炸的时候，你能保证像我们这种油炸是吧？温度、时间、油水分离，你在家里面这些动作都做不到。
所以在家里面做的一些产品，它很多工艺上并没有做的优化，还容易交叉污染，效率还低。所以科学化的工业化的加工产品完全不亚于在家里面现做的产品。那么现在物产丰富了，所以很多现在产品啊都进行了很好的更新，很多创意脱颖而出。你比如前一段时间红火的这个茅台咖啡，他去做创意，一夜爆红。所以下边我们也想利用这个机会给大家去展示自己的才艺创意，看谁做的创意更佳。好，同学们跟我走吧，咱们一展身手。学食品专业，做科学吃货，食品科学专业外号吃货的天堂，而专业中最受欢迎的就是实践课。今天我们看看他们的创意。好，这是第一组同学。对，我们要做的产品是跳跳糖盐水鸭，把鸭子卤成盐的，然后再放上甜的跳跳糖。对，这是个什么味儿？您之前吃过吗？没有，我也没吃过。没吃过，您也是第一次听说。是的，好期待呀！哈，干什么？好，这个做盐水鸭的第一步是要进行炒盐。嗯，然后呢，首先呢，我们先称150克的食盐，10克的八角，20克的这个花椒。要这么精确吗？它这个现在工业化或者工厂化实验室做的产品都是量化的。嗯。要精确到克。嗯。不是随便传统的加工。嗯。盐少许啊，这个少许那个少许，说这样做出的产品啊，它能保证质量稳定，还有一个安全，也能得到有效的保证。啊。现在已经花椒大料的味儿我已经闻到了，这个炒的时候已经是温度要高，要炒着盐泛黄色，有香味儿，嗯，不接力就可以了。那第二步呢，就是干腌。我们将炒好的这个食盐均匀的涂抹到鸭子的外面以及它的腹腔内。然后我们有一个很有意思的说法，是一左一右一哆嗦。啊，左摇右摆一哆嗦，左摇右摆一哆嗦，就是这样，这样，这样，然后，这样它就不是这样，左摇右摆是这样，拿住两个腿，不是弄到一块儿，它就叫一哆嗦。那我们第三步就是卤制。又错了，又错了，跟你说多少遍，正确的是什么？提起头，然后进了水，这第一次，看到没有？第二次，然后再来一次，然后把鸭子放进去就行了，所以别放进去，然后赶紧把香料放进去，称量好。现在要等多长时间？现在大概要煮至1小时。那我很好奇，跳跳糖什么时候放呢？跳跳糖是最后加在这个，最后撒在上面。是的。啊，让食客一起吃。啊，是的。啊，那这1小时，咱们是不是可以看看其他桌的同学？可以，我们下边来。这个原料相对简单一点啊，这是要做什么？我们是要做花椒冰淇淋。花椒冰淇淋。我们首先要把4个鸡蛋打入这个空的碗中，然后用打蛋器把它打至冒泡。我们依次加入牛奶、明胶、淀粉，然后花椒油和稀奶油。哇，这能量够高的。对，这也得打发。这其实是模拟了均质的这一步。均质完了还有个老化，老化要过夜。过夜之后，然后再用冰淇淋机再出冰淇淋。这是经过我们放置老化之后的冰淇淋的一个原料。然后接下来我们把它倒到我们的冰淇淋机里面。然后就可以开始出冰淇淋了。对。哎呀，太棒了。大概要20-30分钟左右。好，那30分钟之后我们来尝这个花椒味的冰淇淋啊。好嘞。带着对花椒味的憧憬，看到了一堆鸡爪，这是要做什么呀？老师们好，今天我来介绍一下我们的产品，叫百香果凤爪。我们可以让它做到添加更少的盐，但是可以保证它更鲜美。那我们先进行，就是对配料进行一个称量。先是白醋，每样加的确实不多哈。然后是我们的主角百香果，天然的味道。然后就对这个鸡爪进行一个马杀鸡。
充分静置了以后要放多长时间？一般是24小时。好嘞，等待它的味道。哎呀，那边好像又有大肉，过来看看是什么。我们要做的是酸菜鸭血粉丝汤。首先我们要冷水的下这个鸭和这个猪蹄，下面我们称这个香辛料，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，这些佐料和原料现在都变成了美食啊。那咱们要不先尝这两个，一尝为快，看看怎么样啊。我用这个尝一下，我对这个花椒味比较感兴趣。一入口呢，好像是先有花椒那味儿，然后又是冰淇淋，到最后好像还是有一点点那个花椒那个刺激的腥味儿啊。对，这个味道还可以，得到了您的认可啊。嗯，这个跳跳糖呢，甜中带香，嗯，香中微咸，嗯，味儿特别香，还不错。嗯，那咱们一起吧，嗯，一起，这样咱们吃的热闹。对。嗯，很脆。嗯，好吃哎。嗯，没有异味。观察了一下，还是咱们这道菜的组长吃的最香。所以我们这个百香果凤爪绝对是第一名。啊，这么有信心吗？对。我们盐水鸭也不亚于他们。哦，盐水鸭。我觉得你这个一般啊，我觉得我们的花椒冰淇淋才最好吃。嗯。我们再来尝尝这个鸭血粉丝汤啊，先闻，这么香吗，黄教授？来吧，黄老师，你说说吧。我说这各有特点。嗯。第一个就是这个盐水鸭，鸭我就是很香。嗯。但是就是这个跳跳糖，这个里边就是跳来跳去的感觉好像没什么。一开始我们初中设计。但是它有甜味儿，是吧？甜中带咸，咸中有香。嗯，鸭血粉丝汤嘛，这个口感我觉得综合还是挺好的。特别是就加了酸菜，这个酸菜鸭血粉丝汤在这个市面上现在还没看到。嗯，百香果鸡爪，味道很自然，没有腥味儿。一般的鸡爪很容易产生腥味儿，但是呢，就是这个百香果的味儿啊，不是太浓郁。这个冰淇淋，这个应该说真材实料。确实。总体上我看这四道这个产品啊，今天做的都比较成功。但不行，今天就非得打个分儿。这个优中选优吧。嗯，是吧？优中选优。我觉得这酸菜鸭血粉丝汤可以作为一个最佳创意。市面上没有，但是说是综合口感挺好。嗯，来，组长呢？偷着乐呢？好，谢谢我们陈紫薇，也恭喜陈紫薇获得这个创意大奖啊！谢谢。那么下一步还有更好的，我们。品尝一下我们学校的食堂的黑暗料理。哦，是吗？非常好的美食。好嘞，走。大学食堂哪家强？南京农业大学的黑暗料理最难忘，一道草莓炒肉火上热搜，我们替你去尝尝。这就是我们学的一些网红菜。哦，这个是学校学生种的地瓜。咱们自己种的。对，地瓜鲜。哦，这个呢是草莓跟那个菠萝，这黑暗料理，这个味道很好啊。这是肉跟草莓，这都非常好。这是西红柿，哎，西红柿，小西红柿，小西红柿，来吧，都尝尝，哎，尝尝咱们的这个黑暗料理。呀，这个今天我们打的菜，这都是南农的这个黑暗料理呀，特色菜。你看看，这个是火龙果烧肉，你品尝一下。这是咱们自己种的。哎，对，火龙果是自己农场。怎么样？哎，火龙果有肉的味儿，再来看看肉有没有火龙果的味儿。这个草莓跟菠萝。是草莓和菠萝炒了一盘菜吗？对，炒的一盘菜。来，这个草莓和菠萝炒到一块儿呢，也是菠萝有草莓味儿，草莓有菠萝味儿。但是单吃的话，还是可以品尝到，这是很鲜的啊。咱们自己种的，能
科生平时有很多很好玩的事儿吗？还有很好玩的学科？就是有一段趣闻吧，也是据说，说这个动科院的学生养的羊，把农学院学生种的小麦，然后给吃了，然后农学院学生很生气，就把动科院学生的羊给逮住了，然后两个人可能都严毙了。那羊是不是中午食堂吃那个就是？啊，有可能，有可能。教授，你看，这是我去超市买了四只鸡。平常老百姓会接触到这样的鸡，对，合不合格，或者告诉我们怎么样能够挑选到一只合格的、健康的鸡？好，我们看这几只鸡，先从这几只鸡开始。好，这几只鸡从你上看，它都是没有开膛的。这种鸡呢，实际上你回家还要再二次处理。另外一个，这种鸡也保质期很短。像这只鸡呢，你看它表面好像很黄，但是呢，它一个问题，它分布不均匀，看到没有？是。腿上就没有黄了。为什么呢？那这种典型的就是在饲养过程当中加了色素。所以这不是鸡自然的黄色。这只鸡呢，你可以看比较有特色，这个脚是黑的，看到吗？是青的。这个鸡呢就叫青椒麻鸡，这个是传统的中国地方鸡的品种，就中国的品种。我们再看一下这只鸡，这个表面有一些毛囊炎啊，这些所以尽量喜欢皮肤光洁。这些鸡，这一个鸡呢跟刚才那一只鸡基本上类似，它这个黄也是局部的，看到没有？另外还有一个，我们买生鸡的时候还要注意它的动物检疫证，动眼证我们叫。对于生鲜食品的销售，在出厂之后到销售终端必须有动物检疫证。动物检疫证证明这个鸡是健康的，没有疫病才能屠宰，所以这个动眼证也很重要。黄教授，日常生活当中呢，我们通常会觉得像鸡这种就是畜禽产品吧，买回来之后就是越快吃越好，这个是不是正确的？所以这个大部分人啊都这样认为啊，是吧？实际上这又是一个误区。为什么？就是鸡啊，它这个刚宰杀放血之后啊，这个鸡是生命终结了，但是鸡肉并没有终结，鸡肉里边还发生复杂的生化变化。这个鸡宰杀完之后啊，如果我们放在0-4度这个冰箱里边过夜，第二天再吃，这个鸡变得更香，是吧？这个鸡的更容易消化了，它有个肉多汁性就会好。看这个知识，不问教授咱们是不知道的哈。刚才看您说这个怎么选择优质的鸡啊，我感觉现在呢，老百姓当中可能大家的这个意识还是不够。对，健康饮食很重要，这个老百姓要一定要对饮食要重视，因为我们吃的东西直接进入到我们的身体，如果吃了这些对人体不好的这些有害物，直接进入我们血液，那日积月累，时间长了，就会产生这样那样的疾病。病从口入啊。是的。如果不能贪图一时便宜，或者是被美丽的外表，就像刚才那个说迷惑。我们努力让老百姓去拥有一个选择健康食物的这样的一个意识。您这儿呢也努力把咱们的这个食物做得既好吃又安全，咱们共同努力，好，对吧？在多数人眼里，教书育人、做科研、写论文是大学教授的固定标签，而南农大黄明教授的名字却与熟食烧鸡联系在一起，听上去似乎有点不搭。但是教授卖烧鸡是创业和创新不分家，创业也是为了把科研工作做出新意，做到极致。黄教授的正业不只是高大上的文史哲，恰恰是与老百姓生活密切相关的食品加工专业。烧鸡制作的每一个环节都需要用科技精心呵护，特别是加工环节，黄教授和他的团队将科研成果应用到生产实践中，让大家吃上最放心的食品。好了，朋友们，那这一期超级农人秀就到这儿了。逐梦沃野超有范儿，超级农人秀，再见。